大家好，欢迎回到慢慢谈理财频道。想必很多朋友都听说了最近华尔街一件大事儿，在短短几天的时间里，一个叫 Archegos 的基金公司，由于用超高风险的杠杆投资，造成了史诗级的爆仓，损失了80亿美元。就几天时间啊，其实主要就是3月底那2天，华尔街几个银行还有日本的野村证券都纷纷 margin call 强制平仓，造成被平仓的股价越跌越严重，形成了恶性循环。其中有好几个中概股受到重挫，包括跟谁学、爱奇艺、腾讯音乐、百度等等，几个月甚至1年的收益在短短2-3个交易日里就全部吐了出来，跟之前的各种什么回调相比，都不是一个数量级的，简直就是被血洗。今天我们就来了解一下这里面的前因后果，看看这位 Archegos 基金公司大佬 Bill 黄到底是何方神圣。最后也会总结一下这次史诗级的爆仓给了我们这些散户平民什么样的启示。Bill 黄全名 Sung-Kook Hwang，1964年出生于韩国，小时候随父母移民美国，我们就叫他黄先生吧。能造成这么大影响力的爆仓，是大佬中的大佬，绝对是我等韭菜的前辈。黄先生本科就读于加州大学洛杉矶分校，父母都是宗教工作者，黄爸爸是牧师，一家人都是教徒。黄先生本人也是非常信教的，以至于他后来的公司 Archegos 的名字来源于希腊语，意思是指路人 One who leads the way， 也有宗教暗喻。他从大学毕业后到韩国的证券公司现代证券就职，对，就是现代汽车那个现代，人家的生意覆盖面很广啊。在做证券销售工作期间，结识了 Julian Robertson 朱利安·罗伯逊。罗伯逊先生又是何方神圣呢？对，他就是美国甚至全世界对冲基金界的鼻祖级人士，现年88岁。老先生早年在华尔街当时一家叫 Kidder Peabody 的投行，就职20年后，在1980年成立了老虎基金。注意哦，这个是最原始的老虎 Tiger Management。最早的起家资产就是800万美元，是自己的积蓄和亲朋好友的支持。在1998年，资产规模就达到了220亿美元，一度是美国最大的对冲基金之一。这个数字在20多年后的今天，仍然是很大规模的对冲基金了。那时候，据说他在98年以前的年化回报高达32%。罗伯逊的投资是各种传奇故事，因为今天我们的主角是黄先生，在这里就不赘述了。重要的是，罗伯逊先生在90年代末准确地预测了科技泡沫的存在。Bubble 大规模 burst 之前，2000年3月，他关闭了老虎基金，把投资人的资产返还，自己回到了半退休状态。为什么说是半退休呢？因为虽然最原始的老虎基金关闭了，在他的资助下成立了一波小老虎基金，也就是美国基金界大家熟知的 Tiger Cubs， 其中有著名的 Tiger Global 老虎全球、Viking 维京基金、Lone Pine 基金、Coatue 基金等等，其中还有一个叫做 Tiger Asia 老虎亚洲基金的，就是我们的主角 Bill 黄创立的。黄先生当年被朱利安·罗伯逊看中，在老虎基金师从罗伯逊，为老虎赚了不少。后来基金关闭，在罗伯逊的支持下，黄先生在2001年成立了自己的基金老虎亚洲，最初以投资亚洲公司为主。当时和很多小老虎基金一样，都在纽约曼哈顿中城的一栋写字楼。为了准确地研究亚洲市场，黄先生多年奔波于美国和亚洲之间，基金在香港也设有办公室。有报道说，他在早年就大规模使用杠杆，所以一直是风险很高、追求高回报的投资模式。除了亚洲股票，他的基金后来也投资美国公司，有名的一笔投资是领英 LinkedIn。后来没过几年，老虎亚洲的管理规模就超过了50亿美元。黄先生的一贯风格是集中投资自己信仰最高的股票，就是我们常说的 concentrated portfolio。很多人觉得20到30只股票就算集中度很高了，但是黄先生的投资组合通常是几只股票为主，所以风险很高，因为基金的投资都集中在这么几个公司里，除了看涨，他们也会看空，所以投资回报的波动性非常高。华尔街时报的报道说，黄先生那几年的年化回报能在40%到80%之间，也就是不到2年就翻倍。2008年，黄先生的基金和几个其他著名的对冲基金都看空德国大众汽车的股票。很多人在今年初游戏驿站那场风波中，拿2008年的大众汽车做对比。是的，历史总是惊人的相似。2008年，很多基金做空大众汽车，结果这个股票在2天内疯涨348%。注意，这可是2天哦。所以，包括黄先生在内的那些基金经理都损失了不少。但那时，黄先生已经是 billionaire 了。
50亿规模的基金，如果按每年2%的管理费计算，每年光管理费就收1个亿，回报好了，各种利益分红，所以黄先生早已实现了超级财富自由。但从各种媒体报道中可以看出，跟很多华尔街大佬不同的是，黄先生并不是个沉迷于物质生活的人。住在纽约郊区新泽西，每天开辆旧车进城上班，在那个大佬的级别里，算是生活很简朴的。后来出现了曲折。2012年，老虎亚洲基金因为存在内幕交易，被美国 SEC 和香港的证券监管机构处罚，付了几千万的罚金，也不能再管理其他投资人的财产。这次处罚也让黄先生反省了很久，但并没有影响他继续投资的希望。只不过这次他不能再融资管理其他机构或个人的财产，而是成立了 Archegos 管理自己的钱。这其实反倒自由了，监管也因此松了些。说白了，人家自己的资产想怎么折腾就怎么折腾，只要不违规不犯法，他投资有多大的风险都是他自己的事儿。于是黄先生开始了投资个人资产的新篇章。Archegos 基金公司虽然也有员工，有各种合规的手续，但出资人就是黄先生自己，亏了赚了都是他的，也就是大家常说的 family office 家族办公室。黄先生继续一贯自己的风格，集中度很高的投资自己最相信的机会，用很高的杠杆扩大投资回报。对于杠杆或者 margin， 不熟悉的朋友也不用在意，曼曼同学其实也不太了解杠杆的具体操作。作为小韭菜，我们还是不接触杠杆为好。懂的人还有可能爆仓，不懂的人还是不要接触了。这是为了保护我们自己。可以理解为黄先生为了扩大投资回报，借了银行很多钱投资。有报道说 Archegos 的投资杠杆比例高达用$15的 collateral 抵押，借来$85的杠杆去投资。这些抵押的作用就是一旦有股票出现暴跌，有爆仓的可能，银行会拿去强制平仓的资产，他们会强制 Archegos 卖掉做抵押的股票。这次涉及的投行有6大家，分别是高盛、摩根士丹利、德意志银行、瑞银、瑞士信贷、野村证券。他们作为 Archegos 基金的借款方和交易商，是基金的 Prime Brokers。大宗经济业务 Prime Brokerage 在银行里是油水很高的一项业务。这些银行不知道高杠杆的风险吗？当然知道，尤其是2008年金融危机以后。但是在很高的费用收入面前，他们纷纷给了 Archegos 很高的杠杆。瑞士信贷和野村还在这次爆仓中自己分别了损失30亿和20亿美元。他们抱怨说自己并不知道 Archegos 和其他银行的借贷协议，因此对基金的超高度杠杆并不知晓。最亮的亮点来了，到底是哪个神股把黄先生这样久经沙场的华尔街基金大佬都拉下水呢？还同时重挫了多只无辜的中概股。这次事件的爆发点是因为美国的媒体公司 Viacom CBS 在2021年实现150%回报以后，3月22号宣布股票增发，而 Viacom CBS 是黄先生基金的最大持仓之一。这家老牌媒体公司的资产包括 Paramount Pictures、派拉蒙影业公司、CBS 电视台、MTV 和很多其他电视台和媒体资产。在传统媒体行业备受互联网新媒体压力的今天，很多老牌电视媒体都在苦苦转型求生。美国人一直在取消有线电视，转而订阅 Netflix、HBO 这些网络电视。这些年，老媒体的日子越来越不好过。所以几年前 Viacom 和 CBS 两家老媒体的代表在百般周折后终于合并，抱团取暖。但这次增发受到市场冷眼，从3月22号收盘价$100，当天下午宣布增发就开始一路暴跌，简直就是一泻千里。到周五3月26日收盘48块多，刚过去的这周就一直徘徊在40几刀。我们之前看到的成长股、科技股回调，常会出现每天跌10%到15%的景象，但很多公司还是反弹回来了一些，吐出去的收益，也就是让股价回到了去年3、4季度。Viacom CBS 的股价是2星期内直接腰斩，实在是黑天鹅类的罕见现象。结果就是这么一个老媒体公司把 Archegos 害惨了，连喘息的机会都没有给黄先生留下。在 Viacom CBS 开始大跌的第2天， Archegos 就开始卖其他股票来弥补杠杆的风险，越卖股价就越跌，跌了也还是要卖，所以造成了恶性循环。其中受影响的就包括中概股跟谁学、百度等等。Archegos 给银行的抵押最后还是不够，结果爆仓，造成银行强制平仓。这几个大银行开始卖 Archegos 给他们做抵押的公司股票。黄先生也是经历过大风大浪的投资人，所以这次本来也是想跟银行商量一下，尽量减低对市场的影响。据《华尔街时报》报道， Archegos 试图过跟银行协商，
瑞信和野村由于自己面临巨额损失，曾建议几个银行合作，用1个月时间一起把这些交易平仓。因为每家银行和 Archegos 签的借贷合同都不同，所以这个方法操作起来很困难。而大摩和高盛从一开始就反对这个点子，因为市场在1-2天内就会出现连锁反应，而且受影响的股票会遭受严重抛售，股价会受重挫，所以会议没能让银行达成一致，最终银行还是选择强制平仓，抛售了 Archegos 抵押的股票。这次高杠杆操作让久经沙场的黄先生10天内损失了80亿美金，这也让美国的市场监管机构开始关注类似 Archegos 这类的家族办公室，因为他们不管理外部资产，所以监管不多，这种超高杠杆也很难被发现，加之银行之间互相也不知道对同一家基金的借贷，增加了产生系统性风险的可能。最近几天美股开始趋于稳定，科技股和中概股还出现了难得的反弹，所以目前来看，这次 Archegos 引起的波动好像快过去了，市场逐渐恢复了平静。这一次黄先生的风云给我们带来了什么启示呢？第一，连大佬级的人物都有可能被老媒体股拖累到强制平仓，更何况我们普通韭菜呢？所以诚心的奉劝大家，如果没有足够的经验和交易水平，千万不要加杠杆。以前曼曼同学的理财入门视频就讲过，大家最好用闲钱投资，未来几年需要用的存款最好不要入股市，因为有涨就有跌，股市就是跌宕起伏的，用闲钱投资起码被套住了，不会影响正常生活和花销。要是加了杠杆，抵押了股票，万一爆仓被强制卖出，那就是加倍的损失。第二，千万不要高估自己的水平，连华尔街叱咤风云的黄先生身价几亿，都会有跌倒的这一天，更别提我们平民小辈了。黄先生肯定是有水平的投资人，而且管理的又是自己的资产。说的简单点，就算如今爆仓了，损失惨重，输掉了也就是自己的钱。市场有时候就是这么神奇，谁也说不准到底有怎样的规律，所以我们一定要摆平心态，不要高估自己，低估市场的力量。第三，分散风险，不要高度集中。Viacom CBS 应该是典型的价值股 ，PE 市盈率在10到12倍之间浮动，前几年 PE 还是个位数，不是风险很高的成长股，但这样的公司照样能变成爆仓的导火索。我们对市场一定要抱有敬畏的态度，我们能够做到的就是控制风险，就算牺牲一些回报，也要适当分散风险。像黄先生那种高度集中的投资组合，可能也只适合他那种有故事的人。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啦，感谢你收看本期视频，欢迎点赞、订阅、关注、留言，我们下期再见。